走过来了啊、哦！哎呀，哎呦，这一上滑吧，这不田野吗？这叫冤家路窄，狭路相逢。兄弟，你怎么叫他俩？你们两个俩想比划比划，我看今天是咋的？到这有事儿，有事是吧？啊，那真是冤家路窄。怎么着？准备再比划两下？上次没玩过瘾，不怕我用你的头在摩擦地吗？我是看你年纪大，不跟你玩真的，完了。这，小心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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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